都是并过，就是从最基础的开始，就这样并打出去，交换，对角跟上去，再并，这样跟上去，转身并打，第二 step， 第二 step 转换，咱们转换，咱们转，并，交换，并，交换，这样了，今天试一下，对。就是你挥的时候，身体胸要挺起来，就是因为我发现你就这里就掉得很厉害，你要这边要起来，然后不能要起来，然后你感觉是真的有球感，不是单纯这边 forward， 因为你 forward 是为了能追到那个球嘛，对吧？然后就是如果是就挥拍的话，你可以没事在家就是这个就很好嘛，就是你就是。贴着它，这样拍面，贴着它这样打球，然后转身挥拍再去，转身挥拍再去，然后你的转身是靠，就是我刚刚教你的那个，这个为什么出现那个，就是靠这个脚尖来转，好，转挥，然后注意拍面要正的，一定要正着，然后贴着这样子，然后。对，然后你那时候只要注意那个东西。在中间那一下转的时候可以快点，因为你越快你其实越轻松，就是你只要就是你用力越推开，你整个人就会起来，你就不会那么累。等一下，你在这里的时候你是不是要推开，你推开的时候你整个人就可以起来了，就我这样子，我一推，我整个人就开始转起来了。就你不是说你推完，你就拍的还是这里，你拍的应该已经举上去了。就你越早举拍，你是越就是越有机会打到球。左手可以就是帮你平衡它，你不需要一直这样子，你就是你左右就不是平衡的，就你可以，你就会发现你可以把手举起来就瞄一下，然后。这边的筋膜有点紧，就是你能直接贴到耳朵吗？就是直接身上去贴到耳朵。就是你要抬起来的话，这边就要稍微松一点，稍微靠近一点，因为你好像有点太就是空间太多。挥拍，等一下，挥拍。